咱们全部都已经准备到位了，现在看一下是不是没有油了。哇，果然是没油了。咱们把油加满，风门打开，把马力加到最大，直接把火砸燃。我去修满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着火了，着火了！哇，太激动了，我还以为是抽水机坏掉了。这抽水机昨天才刚买的。我们要尽快的把水排干，看一下这个鱼塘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外婆养了10多条草鱼都不见